杨秀清不死，太平天国会有搞头吗？如果杨秀清坐上天王了，把洪秀全他们干了，就能有搞头吗？太平天国局限性太大，干部建设问题太大，组织建设这个事儿啊，是农民起义经常犯的问题。太平天国就是一个典型。你看一个能成事儿的造反，他肯定是从一开始很快就能把组织建设完善，谁是头，谁是王，哪怕没称帝。下面呢，就开始按照习惯上的王朝的制度一样，哎，谁是尚书，就开始任命官员了。这个东西现代人感觉可能有点假，或者整着没用的。你这么一个小股势力啊，就开始封上官了，什么这个将军，那个什么尚书的什么的，扯着淡。但是没这个真不行。而且呀，如果一开始你不把这个管理制度把它制定好，你搞到中期，你就发现搞不动了。你再设置，大家就不听了，不服你了。凭啥我得听他的？太平天国还有绝大多数农民起义吧？就这点做的都很差，就这点你要做不好，你就不可能成大事儿。对，哪怕是一个初创的小公司，也得分清大小啊，非常重要。再给刘裕10年，他能统一天下吗？比如说，柴荣能不能收复燕云十六州啊？赵匡胤能不能收复啊？不要只局限在这个人身上。你也得看对手，刘裕的对手就是拓跋嗣，那也不是泛泛之辈。北魏当时也是在上升期啊，刘宋就是刘裕那个集团，其实已经到顶点了，收复关中就已经到顶点了。尤其是关中一丢，很多将领也挂了，那他就开始往下走了。但是北魏还在上升啊，那再给你10年，凭什么能统一天下呢？宇文邕不死，能统一天下吗？很有可能啊。宇文邕如果死得晚一些的话，统一可能还更早呢。首先呢，他的北周会很稳固，他就可以提前南征。这就不像杨坚，杨坚上位之后，第一他得稳定内部啊，你是篡位上来的吧？还有三总管之乱什么的。第二呢，因为杨坚是篡位上来的，所以北方突厥给他施加了很大的压力。就杨坚刚上位那些年，第一个解决的问题是北方。北方基本解决了，突厥基本消停了，然后他才回头去打的陈叔宝。如果是宇文邕的话，那就没这一步了。他可能更早的就把阿宝给抠了。